好，另外再带您看到稻香国小跳绳队展现了精湛技巧的默契，勇夺112年全国各级学校民俗体育跳绳竞赛竞速团体男子组特优以及女子组的甲等和个人的6项优等、2项甲等的成绩。那么吉安乡长游淑珍与同花莲麦当劳公司董事长杨正道到学校颁发麦当劳的全餐券，肯定跳绳队的师生们卓越的表现。稻香国小跳绳队的选手灵活轻巧又迅速的动作让人大呼真是厉害，在学校的支持还有教练的专业训练下，吉安乡稻香国小跳绳队勇夺112年全国各级学校民俗体育跳绳竞赛竞速团体男子组特优还有女子组甲等以及多项个人优等成绩。乡长游淑珍特别协同了花莲麦当劳公司董事长杨正道伉俪前往致政麦当劳参选以示鼓励。吉安乡的孩子真正棒，稻香国小的宝贝荣获了全国跳绳的特优奖哦！今天谢谢我们的企业麦当劳杨正道董事长钱伉俪跟我们一起来支持鼓励孩子的艺能的一个展演，我想德智体勤美育乐，我们各项的健全人格的一个养成还有体适能的养育都要概括的全方位涵盖里头，我们很开心得到了这个全国的荣耀，当然也给孩子们哦带来正增强的鼓励，希望他们吃了暖暖的麦当劳能够更健康，也可以带来新的一年未来学习更加的自信心的养成。孩子你们真棒。看到孩子们精彩的表现，乡长游淑珍和花莲麦当劳董事长夫人也忍不住想试试自己的身手。董事长夫人踩着高跟鞋也能够跳绳，而乡长游淑珍更是双圈连跳，还会向后甩绳。两位贵宾的表现让师生们大开眼界。乡长游淑珍和花莲麦当劳董事长杨正道都表示，会持续支持学童推广体育运动，有需要的时候都会给孩子们最大的鼓励。记者会前宵报道。